家好，今天又是迷你的日记。因为迷你现在的状态是在睡觉，所以说今天又是迷你睡觉之打呼好大声 Part 2。大家有听到他的打呼声吗？好大声哦！小脚，咪咪有双下巴，而且发豆基本上都是半张开眼睛在睡觉。欧尼又不知道在疼些什么，我们都觉得他的屁股这样看有点像团团跟圆圆，因为他比较胖。小胖子欧尼哦。持续在打呼声中，像个小 baby 一样。你看他的肚子还会随着睡觉而起伏呢。基本上呢，发豆还蛮怕热的，所以说我们都会给他吹电风扇。今天没有开，因为今天很冷。有时候呢，他们怕热到就是我们没有开电风扇，他会一直搞得我也没办法睡，所以我就会很生气。必须 take 他的脸，有没有张开着眼睛在睡觉，很像金鱼一样？不知道他有没有看到？如果不看脸跟脚，应该就像一头小猪吧？小猪的身体，哈哈。欧利欧起来了。为什么这张欧利欧的脸特别像蚕宝宝呢？好，我们来看看欧利欧。为什么要把他们两个关起来呢？因为他们两个都是公的，公的狗狗呢会互相尿尿，然后表示这是它的地盘，所以说我们之前的床都会被尿得乱七八糟。欧利欧是双眼皮，哦，一单一双。大家看它这只眼睛，有没有看到双眼皮？双眼皮。看到吗？有没有浅浅的？这就是单眼皮。胖哦！迷你旁边呢睡得跟猪一样。好啦，今天迷你的日记内容有点乏味，又是睡觉的迷你天。可是呢，哎呦，好重一声，欧利欧每次都不理我。可是因为他们狗狗生活不就是吃喝拉撒睡吗？所以说都今天先到这啦，拜拜。